蒸锅用蒸锅温暖你心窝，是谁在唱歌？萌萌的蒸锅。大家好，我是 SH48 Team X2 刘增艳，谢谢大家来看我们公演。耶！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然后说我不一会儿再说，我说了那么多套路，我要说一个就是其他比较有趣的事情。我打了前辈的头。但是我在说这个之前，我要先感叹一句，我万万没想到我今天居然站在了陈玉玲的旁边。多大的仇恨啊。没关系，我也站在他旁边。是这样的，当时在看就是公演的时候，就是 staff 公演的时候，然后就忍不住要喊 call 嘛，我在摇滚区，然后我就拿着大伞喊 call 的时候，就前面有一位前辈，哎，你来示范一下，站在我正前方，这身高合适，你蹲一下，你蹲，再蹲一下，然后就大概是这个样子，我就喊，然后这一下就敲到前辈头上了，然后前辈就车过来了，但是黑灯瞎火我没看清楚，我看成我们队的，我说哦不好意思啊，继续看啊，然后我要是前辈我就，然后过了很久很久，就颁奖的时候，我想想，哇，那个刚才那个好像是王璐前辈，没关系，王璐前辈很温柔的，对，就做大死了，对不起前辈，然后就是这样，我还想补充一个，就是他不停的让我，哎，你帮我把杯子拿下，去跟一个前辈合照啊，十分钟回来了没有？十分钟又回来了，然后一个小时回去了，走。我就是怂吧，我站在就是两位前辈的那一桌旁边站了很久很久，后来我想我要走点后门是吧？我看刘诗蕾在那儿，然后我就走过去，我说带我呗，老司机，然后。然后呢他说你自己去啊，他们就在那儿，然后我就往那边看了很久很久，我不敢动，可能是前辈感受到我炙热的双眼，他撤过来瞄了我一眼，然后我们双目相对了，然后我就更不敢了，我想还是下一次吧，好，就是这样，谢谢。我是 SH48 的 Team X2 成败不成的新一潘一奇，非常感谢今天大家来看我们的公演。然后在这么冷的天气里面，我刚刚从冰柜里面出来，还是感觉外面还是挺冷的。出柜这个意思啊，只是从冰柜里面出来了，因为外面实在太冷了，所以受不了就躲到冰柜里去。其实你不那么说，没人那样想的。哎，是吗？是的，没关系，继续。好吧，那么年会的时候吧，就前几天，就前两天吧，年会的时候，就是那天我刷了一下朋友圈，就最近你们不是都知道朋友圈有什么发红包才能看照片的嘛？然后我看了一下我们队的那个朋友圈，他们发的都是啊，看我小时候多可爱呀、啊、什么的，快点把钱交出来，他们发的都是这种。然后我心想，果然还是太嫩了一点。然后因为前辈他们发的都是什么霍建华来探班我军什么的，然后什么，甚至有一个最有吸引力的就是 baby 旧照，然后这一看就是非常让人误解的一个东西。然后我刷了好几次，终于花了两毛钱去买了这张照片，没有想到就是前辈小时候的照片。好，你们还嫩着点，学着点前辈，这样才能拿到红包。好，谢谢。耶、yeah ！好 ，Kiko Kiko 笑眯眯。大家好，我是 SNH48 Team X2 的李庆杰。谢谢。其实说到自我
介绍，要相信上一次公演我非常悲剧的忘了自我介绍了，然后下来贝斯塔夫姐姐说了好久。然后说到年会上的趣事吧，其实随着他们一个个说下来，我感觉有点绝望，因为趣事都被他们说了，我能说什么好呢？我只能说我想起了年会上面母老师不是有表演，母老师马老师，母老师马老师，不要在意细节，我们假装刚刚什么都没有发生过，就这样。然后马老师不是表演 UNIT 吗？然后其中做了一个动作是这个样子的，然后当时把我整个都酥到了，就在后面喊口喊的嗓子都哑了，就这样，谢谢。小小小慧有智慧，小小智慧是小慧。大家好，我是 SH48 Team S2 胡小慧，谢谢。然后说一下有趣的事情嘛，像套路前辈啊这些他们都说过了，我就不说了。还有就是第一次就是很大声的喊扣，然后在表演的时候我就在那里，我就抢到了第一排前辈的地方，我并不知道，然后我就跟着前辈一直喊喊喊喊喊，然后喊到最后嗓子都哑了，然后才知道其实喊扣很开心很开心，但是就是自己喊了一小会儿的时候嗓子又哑了，所以真的很谢谢你们，那个就是帮我喊扣，真的是非常感谢，谢谢。然后想要过年会嘛，就是新的一年，就是想让自己变得更好，然后自己这一段时间的成长希望不要让大家失望，谢谢。耶，大家好，我是 SNH48 Team X2 的张山，谢谢大家。耶，今天好热情啊，是不是太久没有见我所以很想我，谢谢谢谢。然后我听下来觉得大家好像都有套路的样子，小粉丝心里苦。然后我就年会的时候合了两张照，然后一张发了出来，然后一张自己珍藏，然后不给你们看，就是这样哼娜，谢谢大家。小猪也不是小熊，而是小猪熊。大家好，我是 SNH48 Team X2 的周佳佳，谢谢大家。耶！小猪熊，大家今天早睡了吗？谢谢谢谢。我觉得整个年会都非常的有趣，因为我以前根本就不知道年会是什么。然后我觉得很多 staff 都身怀异能，就很有很多特技嘛，然后觉得他们又要当 staff 又会这些，真的挺厉害的，谢谢。耶，然后谢谢大家来看我们的公演。刚才看了我们非常好看的《初恋你好》，暴风雨之夜，唐更衣室男孩，还有都是夜风惹的祸。然后今天有没有稍微不一样一点呢？有。然后其实我们四个来是又把我和陈玉玲放在一块，你们太坏了。没有，我们是有在一起呢。我们是有队形的，来，五四三二一。过去过去。哎。一二三，大家好，好，我们是 A， 有点默契好吗？好，我来。
一二三，大家好，我们是 Team WiFi。WiFi， 然后下面有请艾佳跟曾姑还有套娃表演一个叠罗汉。你叫我什么？为什么让我？因为我们应该是信号，你们说的是 WiFi，WiFi 是这个样子的。对的，来吧。懵了，好吧，那我们就进入主题吧。今天我们的主题是在寒假将要做什么？对对。我早就是没有寒假人了，那么现在就从我们最个子最高的那个开始吧。啊，从我开始啊？你想多了，没有没有。你是躺下来最高。哎，我从来没有。哎，哎，这个世界太脏了。我是说他鼻子很高，你们不知道吗？有这个科学原理，就躺下来的时候鼻子最高的就是最高的呀，是吧？哦，原来是这样，你们想多了。哎，我们两个还是个小孩子，我们什么都不懂。我从来没上过这个，你们是这样玩的，你带带我呗，我不会。好脏，我不是老司机。你们都是老司机，带带我呗。来吧，最高的人，快，好吧，从我开始。我是这样的。就是到了寒假，昨天我发微博问了，然后就说你们寒假喜欢干些什么，然后很多就是人就告诉我，就是寒假就喜欢写作业或者是玩游戏嘛。就是喜欢写作业。喜欢写作业吗？那我有很多作业等着他，真的很多。重点是喜欢玩游戏，这是寒假的特殊权利是吧？虽然说平时也可以玩，但是寒假玩得更久。然后我就想起有一次寒假，就是我寒假其实时间排得很满，因为档期比较满，早上去咖啡店打工，然后下午去学和谐道，然后晚上就撸啊撸。然后呢，你知道他放寒假了，小学生就出来了吗？然后有一次，说你吗？我是小学生吗？然后有一次我就遇见了一个健身打野，然后他那么脆皮，他第一个冲上去，然后我就说他，我说你能不能后面再上啊，你干嘛第一个上？然后他就不乐意了，他就说他也不开心，他还送人头。我想，我说你这样还不让说了是吧？你不服不服来撒拉呀。然后之后游戏结束以后，右下角就出现了他要加我为好友的这一个对话框。我就想是吧，我这一腔热血啊，我就拒绝了他。我懂这是套路，我没有上当是吧？而且输了好丢脸是不是？就其实说了那么多呢，就是不管是放寒假还是放什么假，就是希望大家玩游戏不要玩得太晚，然后作息时间规律一点真的很重要。我们三个女孩子好像你知道他在说什么吗？我不是很懂。好，我来总结一下，就是不要熬夜，身体不好，因为经常熬夜熬久了就会记性变差。你睡得最晚。